欢迎来到齐路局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有些明明不是螃蟹的动物，却在漫长的演化中越长越像螃蟹？如果我告诉你，你平常吃到的帝王蟹其实并不是真正意义上的螃蟹，你会怎么想？不止帝王蟹，像海里的雌蟹、树上的椰子蟹，还有某些外形像螃蟹的甲壳类，看起来都像是同一间设计公司出品，有螃蟹的外壳，有螃蟹的姿态，甚至走起路来也像螃蟹。但严格来说，它们当中有不少都是假螃蟹。这些动物并不是同一种螃蟹，而是在演化过程中走向了非常相似的外形。这种现象就叫做趋同演化。而当一种甲壳类动物逐渐变得越来越像螃蟹时，学者还帮它取了一个很有画面感的名字，叫做蟹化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身体开始朝螃蟹的方向改造，它们的腹部会慢慢缩短，折到身体底下，背甲会变得更宽更扁，整个身体不再长长一条，而是变得紧凑、低矮、硬朗，最后看起来就像一只螃蟹。这就很像大自然发现了一个好用的设计，于是大家默默参考，越改越像。好设计果然不怕被学，只怕太好用。那要怎么分辨真螃蟹和假螃蟹呢？有一个很简单的观察方式，一般真正的螃蟹会有4对不足，再加上1对螯，而很多假螃蟹看起来像螃蟹，实际上常常只明显看到3对不足，再加上1对螯，最后1对角可能缩小藏起来，或功能改变。像帝王蟹、寄居蟹、椰子蟹这些就属于一尾下目的甲壳类，它们不是短尾下目的真正螃蟹。真正意义上的螃蟹则属于短尾下目，它们彼此关系很近，都是始祖目甲壳类的一部分。也就是说，螃蟹、虾、龙虾、寄居蟹都能往上追溯到共同的祖先，只是后来在演化长河里，有些分支变成了真正的螃蟹，有些分支虽然不是螃蟹，却也慢慢长成了螃蟹的样子。所以蟹化并不是所有动物都会发生，人类再怎么努力横着走，也不会真的变成螃蟹，毕竟我们跟螃蟹的距离实在有点太远了。那为什么螃蟹这个造型会这么受欢迎？原因很简单，因为它真的太实用了。首先，螃蟹的身体不会前后拉得太长，整体比例紧凑，重心低，底盘稳，这种体型可以让它们更容易钻进岩缝、礁石和狭小空间，也比较不容易被海浪掀翻。再来，它们原本柔软脆弱的腹部被收进身体下方，这等于把弱点藏起来，减少被掠食者攻击的机会。在沙滩、潮间带甚至陆地环境中，短而有力的腿也能让它们更精准移动，方便横向奔跑、挖洞、躲避危险。再看看那一身盔甲，坚硬的外壳提供防御，前方的螯又能攻击、威吓、觅食、求偶，几乎是攻防一体。除了不能滑手机之外，真的很难挑出太大的毛病。所以不管是在海里、河里、沙滩上，甚至树上，你都可能看到这套非常相似的配置。大家根据不同环境，最后却做出了差不多的演化选择，这就叫英雄所见略同。其实趋同演化在动物界一点也不少见，例如海豚和蝙蝠，一个住在海里，一个飞在天上，看起来八竿子打不着，却都发展出了回声定位，因为它们都需要在事先受限的环境中靠声音判断目标位置。再比如鲨鱼和已经灭绝的鱼龙，它们不是同一类动物，却都演化出类似的流线型身体。理由也很简单，如果想在水中高速游动，流线型就是非常有效率的答案。归根究底，趋同演化会发生，是因为物理规则不会改变，水的阻力、空气动力学、受力结构不会因为你是什么物种就特别通融。自然界好用的解法就那几种，不同动物面对相似的生存难题，最后就可能交出相似的答案。所以帝王蟹不是螃蟹，椰子蟹也不是传统意义上的真螃蟹，但它们都用自己的方式证明了一件事，在自然界里，螃蟹这个造型可能真的是一套非常成功的设计。